哇西，我好怕怕哟。干啥呀？掏七致命点炎平 A。哎呀，他逗死我了。不是什么女儿。永远不要跟恶魔讨价还价。当你想要控制他时，回家了。掏炸炸吸血平 A 平 A 不回家这波再搞他一波掏吸平 A 平 A 哪里来个好臭猴子猴居然是红开我都没想到掏我炸掏回来 W 炸平 A A 点没有点炎那就杀这个炸兄弟你怎么不过来帮我呀啊你怎么不杀落手杀猴啊大哥呀我醉了呀干哈去了刚才呀我是真是服了呀那猴让他打跑了他就打过来打落手呗你看一顿追那猴啊上当了吧哎我这波还好没事死不了哎呀瞪着我了他有鞋吧他有鞋我没鞋那我也来皮孩吧挺烦人的这猴啊可是挺烦人的这英雄前期太好抓了你拉倒吧我好抓吗他抓我多少波我才死了几波呀我才死两波上波也不是他抓的我死的上波那是那奥达夫有毛病我们死了一波我掏回来你他是不是疾跑要好了我炸掏回来哎呀这没逃回来炸掏回来打不了西炸平 A 致命点炎平 A 掏西炸给你笑一笑让你听一听老年人的笑声
呀。还好，点赞，平 A， 来猴，西给大招，为什么加血加的这么慢呢？啊？我不是说吃饼干，我刚才本来寻思我开大招，然后我到最后的时候再吃饼干，你们也能看出来，刚才我是死不了的。我如果开大招，我有额外血量，那猴根本 Q 不死我。我最后再吃饼干，我回血量会比刚才吃饼干给的多，对不对？我这大招为什么出来没回血呀？我的天哪，没给加血量。加的好慢啊！他们畏惧着我，我觉得我应该有延迟。那延迟也不应该没有猴的 Q 延迟高啊！真是操了！我炸死你，你大爷！牺牲必不可少。他急了，没蓝了怎么办啊？这英雄不能经常用 Q， 经常用 Q 蓝就会不够。等个二十秒啊！哇！他韧性好高啊！我听到他们在喊我的名字，这样的一个人，快点吸点血，我们回家。这波回家出遗失的章节，我的话语一 W 连招叫一起按，没有那么暗的兄弟，那除非你知道他是必中，那行，那么按一空空俩技能，把这里回城呢，跑一走，炸 A， 开大招，炸 A， 接炸平 A， 他已经急了。猴呢？嗯，没事啊，没事没事，这猴我治他，一个老破猴而已，我是玩什么的不知道吗？个老猴，走回家。
先来个蓝炼汉的苦楚，并且我们现在有一个小秒表啊，下件装备出沙漏，给我打个蓝 buff， 我需要个蓝，就是炸弹人拿蓝也行啊。给我来，你给我，我上去能杀人。给你，你杀不了人，你只能清兵。兄弟，我来带节奏啊！掏 W 七炸开大，闪现 Q 炸。歌姬死了，来杀一波光头。哎，炸！平 A， 平 A 掏，炸！再炸！沙漏多少钱？1815。这波我怕猴来中路，你知道吧？我们先等一下啊，等一下红 buff 回血，这血量不行。你看猴来中路了吧？一个声音在阴影中低吼，可以追，扫一下。抠掏吸给大招，套点盐炸，平 A， 平 A 炸接炸，无敌了。这条小龙不要了。我们这把的皮孩得要水银孩啊，不能是别的皮孩，别的皮孩容易被控死。走了，好眼儿。1815加800等于多少？2615。差200块钱。这拉克斯要干嘛？拆个中塔可以。我够两个 Q 的，打个三郎。这蓝够放俩 Q 的，差不多了。OK， 我们出门无敌。An ally has been slain. Shut down.
哎呀，我这老猴，这老猴要起飞呀，这攻速猴，可血战斧猴呗。歌姬的大招没了，我看见了，他刚才把大放了清兵了。来猴，我看怎么个猴，哪个猴，谁家的猴，把重物拆了，重物拆完我们去打那个蓝 buff 去，但我们不要说是直接往那边走啊，我们假装往后走，然后往右边走一波就可以了，知道吧？顺便我们再把下塔给拆了，拆完以后我们直接美甲窃魂卷。没有大的时候不要去打团，没用，这乌鸦没大。掏炸平 A 叮闪现，哎呀，女警种夹我给忘了，哎呀，没事啊，就相当于我们小丢一波美甲窃魂卷400块四成，这波真傻逼，这波猴溢过来的时候就应该交闪现，这么贪蓝脸汉，个贪逼，这么贪蓝脸汉，真的贪。出个重伤啊，我不需要出重伤啊，下路带吧，团不起来没事，外边没有任何资源可以去整去啊，没用，团不起来，来四个人以内打不死我，除非对面有五个能打得死我，四个人是打不过我的。这波美甲窃魂剑直接25层，来，你别找那猴打去，这为什么打到光头了呀？这女警在干什么？啊？哎，对，你就让我烫。哪去了女警？出来来。你别让我预判着你啊，小龙拿了，没炸着，红 buff 有没有，瞅眼红，对面没打团，对面打团直接25层，回家，500+850等于应该是够了，
差不多，我们来一个折磨，双折磨。出完折磨，我们出猫子。这波先不去，能炸炸一下。没有大，挡一会儿啊。来，先把眼排了，掏女警。W 炸，来掏，炸，可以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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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打不到了，直接上来，叮叮，炸，接炸，接炸，接掏，死了，接炸，哎呦我操，这炸没炸着，移动速度有点快。光头，你今天走不了。我炸！哎呦我操，光头！光头有点厉害，光头。放他一马，死！哎呀，大光头。鞋子上的泥盖住所有血迹。回家，折磨了。给炸弹人打个蓝，炸弹人我不需要那些东西，我们现在得要沙漏，没有沙漏我们团战不厉害，知道吧，得要沙漏。掏，好了，两人杀一出，炸一走，再炸，猴跑中路去了，我让你烧，你跑得过我，死。后边就一个猴，没事，掏回来，击炸 ，A 炸接 W， 接炸平 A 掏，有队友，没事。我们已经25层美甲窃魂卷了。打眼儿了，大光头有点装逼，大光头，女警也有点装逼，炸死了，漂亮！我想来一波一 v 五，给不给舞台吧，兄弟们？啊，小龙打了。给不给舞台？有没有舞台？给我来一个舞台！先把高地拆了啊！炸！接炸！平 A！ 炸！
炸 A 超炸开大接钉炸 W 平 A 掏西炸接炸接死亡，哎呀，死了！还是西的人不够多，人太少了，就仨人。不是看来没法一打五，是人越多我们越兴奋，知道吧？人越少越难受，一个人可以吸，释放思维音每秒造成119魔法伤害，并且每伤害一个目标就会回复112生命值啊。非英雄单位是回复11。这玩意儿得人越多越好，不是人少，少人了，给了个1000呢。猴挺装啊，走位还挺好，这猴。打个蓝吧。别打这维恩。我先打个蓝 buff。走，中团，可以干了。炸掏再炸再炸，打不了接掏回来炸，不行，哎，掏着了点燃炸，维恩给我杀，也就维恩能杀了。游戏结束了，光头搁家呗。炸，掏，